很多人呢会有一个误区，认为自己身体健康没有心事儿，睡觉打呼噜是健康的表现。可是呢，在生活当中，尽管很多人晚上呼噜震天响，第二天却还是没精打采的，一副没睡好的样子。那这究竟是为什么呢？今天我们就来谈一谈这样一个话题。我们俗称的打呼噜在医学上称之为打鼾，是一种普遍存在的睡眠现象。如果是单纯的打呼噜，虽然有轻微的或者是比较响的鼾声传出来，但是整个气道处于比较好的状态，能够有气进有气出，身体不缺氧，那么则认为是睡得香睡得好的一种表现。但是有些人呢，在打呼噜的同时，往往存在不同程度上的呼吸道的狭窄或者是阻塞，这种情况那么可能合并体内氧气不足，伴随血氧下降，此时打呼噜就不是睡得香睡得好的表现了，而是一种疾病。由于打呼噜呢是睡眠呼吸反复暂停，造成大脑血液严重缺氧，可以诱发一系列的健康问题。例如呢，引起我们白天嗜睡、记忆力减退、注意力分散、工作效率下降、晨起头痛等等。除此之外呢，还可能诱发像高血压、中风、心梗、心律失常、糖尿病、肾病等等很多疾病。所以大家千万不要认为打鼾就是睡得好，那这是一个错误的理解。那么经常打呼噜该如何避免呢？方法其实很简单，可以通过改变生活方式，比如减肥、戒烟、戒酒等，调节身体机能，改善自身的呼吸方式。另外可以通过睡姿调整，减少平躺不仰卧，因为仰卧时舌根后坠，很容易引起打鼾，所以建议常打鼾的人呢，尤其是肥胖的人不要仰卧，调整为侧卧位。也可以将枕头垫高点，但是枕头不能太高，一个拳头的高度即可，能保持下颌轻微的扬起，缓解打鼾。好了，今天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了，后续我会为大家分享更多的中医知识，我们下期再见。